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琪姐教文学的小说时间。那我们今天讲的呢是《Pride and Prejudice》当中的《Matrimonial Prospects》。好，什么概念呢？相信大家《Pride and Prejudice》是知道的，对吧？《傲慢与偏见》，简·奥斯汀的非常著名的一部作品。那《Matrimonial Prospects》表示的就是一个婚姻生活，婚姻的一个前景，这样的概念。那我们今天讨论的是谁的婚姻呢？就是 Mr. Collins 他的婚姻生活。那相信了解这部小说的人应该知道 Mr. Collins 有两次求婚。那一次呢是向他的 cousin Elizabeth， 也就是我们的女主求婚，然后另外一次呢是向 Miss Lucas 求婚。那可能有人会问了，那 Miss Lucas 是谁呢？这个人是其实就是 Charlotte， 只是说这里我们用 Miss Lucas 来去称呼她。当然 简奥斯汀用 Miss Lucas 称呼她肯定是有深意的，对吧？我们等会来讨论啊。那 Charlotte 其实就是 Elizabeth 的好朋友，明白吧？ OK， 好，那我们首先先来进行一下前情提要，来去看一看 Mr. Collins 和 The Bennets 一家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来去给大家先来去补一补背景啊。来，首先我们先是这个 Collins， 对啊， Collins 来了啊。好， Collins 他和 Bennett， Bennett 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呢？他们其实很简单啊，他们是 cousins， 他们相互为表兄，表兄妹啊，或者是这种表亲这样的一个概念啊。那当然大家可能就会担心了，是吧？就是会不会你既然表亲，万一这一次求婚成功了，那岂不就是近亲结婚吗？其实不用担心的啊。为什么？因为英文当中的这个 cousins 这样的一个词，我们如果要涉及到是非常近的这样的一个关系的话呢，那我们前面就会加上一个 first cousins 这样的一个说法，对吧？ first cousin。 那一旦我们文本当中涉及到了 second cousin， second cousin， 或者是直接加上一个 distant cousin， OK， 那就是远房的表亲了。那远房的表亲的话呢，就不会涉及到这样的一个近亲结婚生出一个大傻子的这种情况了，是吧？所以不用担心啊。就英文当中这个 cousin 的一个说法，他们亲戚的一个区分没有我们那么多，没有我们分的那么细，所以的话呢，远房的也都是叫做 cousin 了，甚至的话都可以来去跨辈来叫的，对吧？你像 Collins 和 The Bennets 家里面的女儿是 cousins， 和这个 The Bennet 夫妇也是 cousins， 明白吧？就可以乱到这种地步的啊。 OK， 好，那这个我们搞清楚了。那我们讲这个 cousin， 他们是 cousin 的一个关系，那这个关系有什么意义呢？那我们就要从这个 Mr. Bennett， The Bennett 一家说起了。那这个 The Bennett 一家的话呢，我们说有 Mr. Bennett， 有 Mrs. Bennett， 然后还有什么？还有 five daughters， 对不对？ five daughters。 OK， 那 five daughters 在当时的英国的法律的这样的一种规定上，英国法律规定女儿是不具有继承房产的权利的，也就是她没法去继承这个 properties 房产，涉及到的是这个 real estate properties 这样的一个概念。那换句话来讲，就是说如果 Mr. Bennett Mr. Bennett死掉了，对吧？这样的一个 deceased 这样的一个状态，死掉了。那 OK， 这几个人后面的，不管他们是不是还是一个活着的一个状态，对吧？就如果他们还活着 ，OK， 那他们都要被赶出这个房子，也就是说，这个房子就不归他们所有了，而归谁所有呢？这个房子归谁所有啊？就是归离他们最近的一个男性的亲戚所有，也就是 Mr. Collins 所有。所以大家可想而知啊，那 Mr. Collins 和 Bennett 一家，或者 Bennett 一家是如何来去看待 Mr. Collins， 就相当于说，哦，你是来抢我们家房子的人，对吧？就是这种感觉啊。好，但是呢，
我们说这个 Mr. Collins 生性不坏，对吧？还算是一个好人啊，只是傻了一点，对不对？ OK， 好，他呢本质上他是一个，首先他的一个职业啊，他是一个 clergyman。这个在英国来讲呢是一个神父，也就是神职人员这样的概念。那这个 clergyman 收入高不高呢？其实地位不高，收入也不高的一个状态啊，所以说他是没什么钱的。好，那然后接下来他突然有钱了，怎么样有钱的呢？我们有一个贵族的一个 lady， 当时居住在他这个教区的，他是这个教区的 parish， 对吧？他是Parish 叫教区啊，他是这个教区的 clergyman， 而这个教区当中的这个 Lady Catherine de Bow， 那给他来去资助了一部分的钱。好，那我们说这种给钱的贵族，我们把它叫做 patron， 对不对？好，但是她又是女的嘛，所以是 patroness。OK， 那突然 Collins 就变成了一个有钱的人了，对不对？好，那傲慢与偏见最著名的一句话是什么？就是当一个男人有钱了会怎么样呢？对吧？大家来想一下。 It's a truth universally acknowledged that a single man in possession of a good fortune must be in want of a wife。 一旦一个单身汉 a single man 有钱了，那他就肯定想要个老婆，对吧？当然这是简奥斯汀给我们呈现出来的一个非常荒谬的一个因果关系，对吧？你想想，你想要娶老婆的直接原因难道是你有钱吗？对吧？难道不应该是你爱上了一个女孩子，然后你很想去娶她，所以你想去结婚吗？对吧？为什么非要是一个有钱的一个概念呢？对不对？这个里面的因果关系是不对的啊。但是呢，当时的人们来讲的话呢，就是会觉得说 OK， 这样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理论，对不对？那整个简奥斯汀的这个作品就是基于这样的一个很荒谬的这样一个因果关系的一个基础上来去给我们展现了当时人们的一个婚姻观。这是简奥斯汀他通过这部小说来去抨击的，或者说来去嘲讽的，对吧？他还没有说是那种非常强烈的抨击，而是这种嘲讽的一种情况，对吧？嘲弄的这样的一个东西。好，所以他嘲讽的是什么呢？就是当时这种婚姻观。然后正好我们有一个当时婚姻观的一个忠实的拥趸 Collins 出现了。那 Collins 果然就是在得到了 patroness 的钱之后，然后他就过来来去向自己的 cousins 来去求婚了，对吧？然后同时来去相当于是 bury the hatchet， 对不对？言归于好的一个状态，对吧？就是毕竟你看我要去继承你的房子，但是我如果跟你这个 five daughters 当中的其中一个结婚的话，那你们这些小孩子不都还是可以住在这个房子里了吗？对不对？那所以的话呢，这个就是他过来满怀信心满怀希望的过来来去求婚，他觉得这把总归是稳了吧。但没有想到他这个求婚的人是我们女主呀，对吧？女主如果这么智障的话就不可能被称为女主了，对吧？女主我们说不仅有主角光环还有智商光环的呀，对不对？所以女主看不上他，然后就拒绝了他。拒绝他之后呢，你看这里面啊， refuses Mr. Collins in no uncertain terms， 斩钉截铁的拒绝了 Mr. Collins。 那 Mr. Collins 就非常尴尬了，对不对？好，这是前情。然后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后续的故事什么样子啊。第一次的求婚失败了，那接下来第二次，好，我们来看看后续的故事啊，就到我们这个文本上面来了。 Mr. Bennett， 好， The Bennett were engaged to dine with the Lucases。 好，他们是和这个 Lucas 一家约好了来去吃饭的，对不对？ Dine 这个单词，表示吃饭，就是我们讲的这样的一个 dinner 的一个原型，对不对？好，接下来 And again during the chief of the day wasMiss Lucas so kind as to listen to Mr. Collins。 哎，这是我发现了，当文本当中出现 Miss Lucas 的时候，我们看到 Miss Lucas 在做什么，她在非常非常善良的，这个人很好，对吧？你看，哇， It's so nice of you to listen to Mr. Collins。 因为我们说 Mr. Collins 说话又啰嗦又废话又无趣，对吧？但是呢 Miss Lucas 他是
非常热心的来去听 Mr. Collins 说话。那是一个什么概念呀？那我们来讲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啊，就是英文小说当中很多地方啊，英文小说当中只要出现 Miss， 然后我们甚至可以来去做出这样的一个判断的啊，就是是 Miss 必变态，就相当于说我只要强调这个人是个 Miss， 那我的目的是要去强调他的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呀？是要去强调他是女的吗？不是的呀，对吧？而是什么？而是要去强调他的一个 unmarried 这样的一个 marital status， 对吧？我要去强调他的一个婚姻的一个状况，就是他现在是一个没有结婚的一个状态，是一个 single 的一个状态，对吧？那正常 single 很正常，对不对？那现在的话有很多人是这个 single 嘛，对吧？有这么多的单身狗，对吧？ OK， 那当时为什么就不正常了呢？那我们先来去看一下当时的一个婚姻观是什么样子的。来，我们来理一理这个整个的一个大背景啊。好，这个大背景是从哪里来的呢？我们来参考一下这个这一段文字啊。好，这是 Vivian Jones 他给 Pride and Prejudice 企鹅出版社的这个版本出版的这个版本做的序 Introduction。 好， Vivian Jones 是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女权主义者，而她在这个序当中呢，她引用了另外一个非常著名的女权主义者的一段话， Mary Wollstonecraft 的一段话啊。这个 Mary Wollstonecraft 非常著名的一个人啊，我们后面有机会会给大家来去介绍一下这个 Mary Wollstonecraft 以及她的女儿以及她的女婿，对吧？我们都可以去介绍一下，还有她的老公，对吧？还有她自己，我们都可以去介绍一下了。我们先来去认识一下她，她是一个十八世纪非常著名的一个女权主义者， OK， 确实非常著名啊。然后确实也是十八世纪，她是1797年死掉的啊，十八世纪末的时候还剩三年，对吧？死掉的。然后接下来呢，那她说了一段什么话被这个 Vivian Jones 引用在这里呢？那我们来看啊。好，这里对于这个 Wollstonecraft， 他讨论的是当时的女性和男性的这样的一个双重的评价标准，但是这个评价标准呢是放在中产阶级和统治阶级，也就是贵族这样的一个对比。那我们现在我们的 focus 的话呢，就暂时不放在贵族，也就是暂时不往最后的这个地方来去看，这个地方我们暂时不看，不去讨论贵族这一边啊。来，我们就来看这块地方，看到这里，只看女性和男性的对比， man 男性， women 女性，我们只看性别方面的对比啊，我们不看社会地位了啊。好，那这个时候我们看啊，这里讲的是中产阶级的女性和男性。好， In the middle rank of life, men， 在座的这个所有的男士都可以听好了，对不对？好，那在座的所有的男士的话呢，很多都是中产阶级，对不对？好，那 in their youth， 也就是 in your youth， 对吧？你们现在确实是年轻的状态，对吧？你们还在学习嘛，对吧？而你们的学习确实也是为了你们未来的一个职业发展，所以 are prepared for professions and marriage， 婚姻对你们来讲is not considered as a grand feature of their lives, of your lives. 感觉出来了吧？是不是觉得还挺有道理的？就是你们现在好男儿志在四方，对不对？然后男怕入错行，女怕嫁错郎，所以对于男性来讲最重要的是这个行，这个行是什么？就是 profession。那言下之意就是他怕不怕娶错妻呢？不怕，所以 marriage 不被认为是一件重要的事儿。看到了这里，那反过来女性 well is the women， 话锋一转啊，你看话锋一转， well is the women 不一样了，恰恰相反， on the contrary have no other scheme to sharpen their faculties。哦，这句话对吧？我们等会儿来好好分析一下。我们先来去把这个后面一段看完。It is not
business, extensive plans, or any of the excursive flights of ambition that engross their attention. 哦，这句话你看它的一个结构啊，来，我们来仔细看一下，大家有没有发现说这里结构有奇怪的地方？他说的是 wildest women， 对不对？话锋一转啊 ，wildest women。On the contrary， 相反、啊、然后接下来他说的是什么呢 ？Have no other scheme， no other scheme to sharpen their faculty。然后接下来 ，It is not， 一 ，not， 二 ，not， 三。一二三四，看到了吧？哎，一二三，对吧 ？OK， 一二三 ，that engross their attention。好，所以不是一，不是二，不是三，而且也不是刚才的那个 no other 里面的内容。所以我们来看看这里否定了些什么内容啊？否定的内容有哪些？第一。否定的是你不需要来去 sharpen your faculties。 faculty 什么意思啊？日常英语当中表示教职员工，但是在这里是什么？指的是学术能力，理性的思维能力，认知能力，学术能力 faculty。 来，你像英国的大学的网站上面的话呢，如果你要去查这个学校的各个学院，学校里面的各个学院的话，你要点击的就是 faculty 这个单词，网站上面的这个链接 faculties 这个单词，它就是各个学院，明白吧？所以这个就是相当于说各个方向的这样的一个研究方向了，对吧？学术研究方向这样的一个学术能力 faculty。 好，接下来不是你不需要去关注你的 faculty， 对不对？好，你不需要去关注 business， 你不需要有这种远大的 plans， 你不需要有任何的哪怕是一丁点转瞬即逝的 ambition， 这些你都不需要，你都不需要让他来去占据你的 attention。 engross 这个单词， engross， 这个词用得非常好，你看啊，表示的是相当于什么，相当于、这是我写同义词的时候给大家讲单词的时候比较喜欢的一种方式啊。来，我会写一堆的同义词。来， engross 等于 enthrall， 等于 spellbind， 看到了吧？现在能不能想出来它什么意思呢？等于 enchant， 等于 deeply attract， 最简单的一个说法了，对吧？ deeply attract，什么概念呢？就是深深吸引，深深着迷。也就是说你不需要被这样的事情来去深深吸引，深深着迷，看到了吗？就是这种状态啊。那不需要被什么样的事情深深吸引，深深着迷呢？那就是刚才说的 faculties, business, extensive plans, ambitions， 这些东西都不需要。那你需要什么呢？有没有发现这里 Mary Wollstonecraft故意用了这样的一个留白，故意用了这样的一个留白来去引起我们的一个注意力，他就不给你说你需要什么，也就是 marriage。 然后这样的一个留白又引发了我们这样的一个思考，就是第一，故意的一个 void， 这是一个留白，对吧？这样的一个 void， 然后以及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这种 exemplification， 举例，大量的举例，一下子就举了四样东西，对吧？我们把 faculties 也算到里面去嘛，一二三四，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去提醒读这段话的女性，就是你真的需要 marriage 吗？你看啊，她文字的排版和他文字当中说的表面上说的这个意思是恰恰相反的一个状态。你真的需要 marriage 吗？不需要。
我给你都不写出来，你看我 marriage 给你在这段话当中我都不给你写出来。那你的人生除了 marriage 还有一二三四可以去追求，所以我用这样的一个列举的方式来去提醒你，你不要只把目光关注在这个 marriage 上面，你还有 faculty， 你还有 business， 你还有 plans， 你还有 ambitions， 你可以去追求那么多的东西，你为什么这个要去关注 marriage？ 对吧？所以女怕不怕嫁错郎呢？我嫁不嫁都无所谓的呀，我要过自己的生活呀，对不对？你看18世纪的 Mary Wollstonecraft， 她有这样的一个觉悟啊，看出来了吗？哎，这是真的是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女权主义者，明白吗？ OK， 好，所以但是反过来只有她有这样的一个觉悟，而其他人没有这样的一个觉悟，对吧？所以 Miss Lucas 她就代表了当时大多数人的一个婚姻观，而当时大多数人的婚姻观是什么样子的，就是我要嫁出去， marriage 对我来讲就是全部，我没有那些，我的生活当中没有一二三四，我只有 marriage， marriage 对我来讲就是一切。对，那当我16岁的时候， OK， 那 marriage 对我来讲可能我有了最好锦上添花，对吧？没有我也不焦虑。当我20岁的时候呢，我可能会有一点焦虑，因为这个时候大概就应该要嫁人了，对不对？好，那接下来当我27岁了，那我们这个小说当中的 Miss Lucas 就处在这样的一个尴尬的一个年龄啊，就是27岁这样的一个年龄，那她还没有嫁出去，你看啊，那她是不是就处在一个非常恨嫁的一个状态了？对，而她的这种恨嫁这种情绪就左右了他的很多的行为和对于事情的判断。所以这是我们讲这个小说当中，一旦传统的这些文学小说当中一旦出现这个 miss， 我们基本上这个小说家都是在暗示这个人他的一个未婚的状态，他的未婚的状态和他的一个年龄，他的 age 和他的一个社会地位各方面都是不符的，那就造成了这个人他性格上面的一定的 distortion， 对吧？这种扭曲这种情况，对吧？很简单，你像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 Great Expectations 远大前程，对吧？里面的这个 Havisham Miss Havisham， 哇，这可是我们小说当中应该是年龄数一数二的这个 Miss 了，对不对？这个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一个27岁的 Miss， 她就已经稍微的性格方面已经开始扭曲了，对吧？她跟 Miss Lucas， 她在跟这个也就是 Charlotte， 对吧？她在跟 Elizabeth 再去探讨婚姻的时候呢，她说 Jane， 我觉得 Jane 太矜持了，她应该把自己给送出去，对吧？你看她看到了这个就是有心爱的人了，而且这个心爱的人，对吧，又是非常的怎么说条件非常的好，对吧？5000英镑呢，对不对？那所以的话他应该把自己送出去才对呀，对吧？他应该殷勤一点才对呀，对吧？那这个时候 Elizabeth 就非常的惊讶，他就说啊 Lucas， 你怎么可以说出这样的话，对吧？就是非常的惊讶，很奇怪了，对吧？你想27岁的 Lucas 就已经是这种状态，那我们想这个 Havisham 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对吧？他已经是一个老太太的情况了，对吧？所以他可以变态到第一他会去报复周围的男人，然后第二的话呢他甚至会去收养一个女孩子，就 Estella， 对吧？他的养女来去报复其他的男人，对，然后 Estella 摆脱了他的控制嫁人了之后呢，他甚至会放一把火来去把自己烧死，当然没有烧成功了，对吧？但确实这个火是真的放了，然后也烧了自己了，你可以想象这个真的非常可怕，明白吗？哎，所以的话呢，这是我们文学作品当中 Miss 他出现的时候他的一个代表的一个深意。当然我们说如果是现代的文学作品，刚才我们说的是传统的文学作品，对吧？那如果是现代的文学作品的话呢又不一样了，当代的文学作品，对吧？比如说你像我们 SAT 考试考过的那个 The Adventure of 那个就是一个漫画家那个故事，对不对？然后里面提到的 Rosa Saxon， 然后里面提到了 Miss Saxon， 来强调的是 Miss Saxon。那 Miss Saxon 为什么之前说 Rosa Saxon， 然后突然这里变成了一个 Miss Saxon 呢？
就是因为我接下来要去提到他的 song， 然后在提到他的 song 的同时呢，我还要提到他的漫画的一个工作，对吧？就是讲到他漫画很棒，工作很棒，同时他还有一个儿子，所以用这样的一个 miss 就非常巧妙的把这样的一个独立自主事业有成的一个坚强的单亲妈妈的一个形象给我们体现出来了，明白吧？哎，所以现代当代的这个小说呢，对于 miss 我们反而会有另外的一种深意，哎，是一个完全是一个褒义的，但是呢同样也是突出他的一个未婚的状态，这里突出的就是他未婚而独立，而传统的小说当中呢是未婚而变态，是吧？这种样子了啊。 OK， 那我们来继续吧啊，看看怎么个变态法啊。既然这是一个传统的小说，我们来看看如何变态。那首先的话呢，这个 Miss Lucas 已经有一点投怀送抱的感觉了，对不对？而 Elizabeth 还蒙在鼓里，因为在 Elizabeth 的眼中的话呢，她永远都是那个 Charlotte， 她并没有把她的这个好朋友看作是一个变态的人，对不对？所以的话她一直只要她出现，她会称呼自己的这个好朋友为 Charlotte。 好，然后接下来 Elizabeth took an opportunity of thanking her， 就是好不容易找到了一个机会来去感谢他，对吧？他说什么呢？ It keeps him in good humor， 让他还挺开心的，谢谢你这个帮我招待他，对吧？ And more obliged to you than I can express， 对吧？真的太谢谢你了，对吧？这种样子。而 Charlotte 怎么说呢？ Charlotte assured her friend of her satisfaction in being useful， 这个非常开心能够帮到你， and that itAmply repaid her for the little sacrifice of her time。 那我也就是浪费了我一点时间嘛，没得关系的，对吧？好，然后接下来，但是接下来发生的事情让这个 Elizabeth 会有点感觉到有点奇怪了。那我们看接下来发生什么。 This was very amiable, but Charlotte's kindness extended。 哎，这倒是挺好的，对吧？但是呢 Charlotte 她的一个这种热情感觉有点过了，对吧？ Extended farther than Elizabeth had any conception of， 让 Elizabeth 有点意想不到。怎么样意想不到呢？你看啊， It's object。 好，这是我们讲这个当时的英语，十八十九世纪的英语当中，对吧，会去涉及到的这个 object 这个单词，更多的时候呢它就是表示目标目的了，就不是 objective 了，对吧？而是直接用 object。 It's object 它的目的 was nothing lessthan to secure her from any return of Mr. Collins's addresses by engaging them toward herself。 哦，这是我们发现他的，这是让 Elizabeth 感觉到非常不解的地方，对吧？就是他发现说，哎，这个 Charlotte 她的热情有点过度了。每次这个 Mr. Collins 想找他说话的时候，比如说你讲，可以想象一下，这 Mr. Collins 来去找这个 Elizabeth 来去搭话，对吧？这个Miss Bennet， 我能不能请你吃一下这个鸡腿，对吧？你看这个鸡腿的味道怎么样，对吧？吃饭的时候嘛，对不对？ Addresses 来去致辞，对吧？这种样子啊。但是呢 Charlotte 她都是什么样的，把这些话茬子呢都引到了自己的身上，就相当于说这个鸡腿刚一递过去，对吧？然后 Charlotte 就把这个鸡腿给中间拦截下来了，对吧？说谢谢 Collins， 我倒是挺喜欢吃鸡腿的，对吧？这种感觉啊。 OK， 那我们继续往后看。 Such was Miss Lucas's scheme。 哦，这是原来这是 Miss Lucas 已经这个盘算已久的一件事情了，对吧？你看啊，当这个 MissLucas 发现在上一章的时候提到的啊，发现这个 Mr. Collins 他想结婚，同时他求婚又失败了，这时候Lucas 或者说 Charlotte 他的 miss 的那一面就显露出来了，对吧？他就做了一个小的 scheme， 讲了一个小计划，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这个计划什么样子啊。 And appearances were so favorable thatWhen they parted at night, she would have felt almost sure of success if he had not been to leave Hampshire so very soon. 什么样的概念啊？就是不仅 Miss Lucas 她有一个小计谋，她还觉得自己的计谋肯定这把就成功了，对吧？觉得这把稳了，但是呢，没有想到
Mr. Collins 提前走了，对不对？哎，走得有点匆忙。那为什么走得匆忙？我们等会儿再来看为什么走得匆忙啊。好，当然呢，这里 but here she did injustice to the fire and independence of his character. 但是呢，他低估了。你看这里啊，这是简奥斯汀他用了一个反讽的这种效果，对吧？哎，用这样的一个反话正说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去讲的，就是你看，哎，他这样对这个 Mr. Collins 就不公平了，对不对？哎， Mr. Collins 内心可是燃烧着一把小火苗呢，对不对？而且他还是一个非常独立的一个男人，对不对？是这样吗？不是的，对吧？是这个简奥斯汀在去讽刺他。然后当然，为什么简奥斯汀要这样讽刺呢？ For it let him escape out of Longbourn House the next morning withAn admirable slyness. 你看这个动作很帅气啊，对吧？为什么呢？理由就是你怎么样来去证明他热情如火，并且他又是独立思考，对吧？具有独立思考的能力，怎么样来去证明啊？那 Mr. Collins 第二天一早，哎，就从这个 Longbourn House 溜出去了。Longbourn House 是哪里啊？就是Mr. Bennett 那个房子叫做 Longbourn House， 是算是一个大宅，所以这种宅子都是有名字的，对吧？你就跟我们 你住在某一个小区，对吧？那他们家就是那个小区，对吧？这种感觉，当然他们家房子没那么大啊。OK，而且呢，我们这里又出现了这个反讽了。你看，他还挺狡猾的嘞，让人挺这个敬佩的，对吧？让人敬佩的这种狡猾。然后接下来 ，and hasten to。Lucas Lodge， Lucas 家里面房子也是有名字的，对吧 ？Lucas Lodge to throw himself at her feet， 哎，品一品啊，我们来品一品这么一段话。你看啊，他一大早就从 Longbourn House， 也就是他 cousin 的那家，对吧？因为他是住在人家 cousin 家里面，对不对？也就是从这个 Bennett 一家溜出来，然后忙不迭的就跑到 Lucas 家去了。去干嘛呢？你看这里用的这个词啊，我们来换个颜色啊，来去把它标出来。这个词叫做 throw himself at her feet。 哇，你看看这个词什么意思啊？就是相对于 propose 呀，对不对？ propose 什么意思啊？ proposal， 对吧？这是名词形式啊， proposal。 propose 是动词，是干嘛？求婚。哎，你看我这样求婚这个词我都不给你写出来，这个 propose， 对吧？这个就是文学的魅力所在了，对吧？我来给你写个非常形象的一个词，哎，就是跪倒在他的石榴裙下这种状态，对吧？ throw himself at her feet， 哎，也就是 make a proposal 这样的一个状态，对吧？ propose to her， 对吧？这个样子。然后接下来，那为什么他要这么做呢？你看啊， he was anxious to avoidThe notice of his cousins, from a conviction that if they saw him depart, they could not fail to conjecture his design, and he was not willing to have the attempt known till its success could be known otherwise. 好，你看这句话啊，简奥斯汀又开始嘲讽了，对不对？我们来看啊。他为什么要一大早，就第一，他为什么前一天晚上不求婚，对不对？就是我们也能看出来说他也想结婚，然后对方也是一个投怀送抱的一个情况，对不对？那为什么他前一天晚上不求婚呢？那我们来看这里啊，就是这个 Collins 他一大早就从 Longbourn House 给溜出去了，对不对？啊，为什么呢？因为他为什么一大早溜出去啊？因为他不想让他的 cousins 知道，他不想让他的 cousins 看到，换句话来讲，就是昨天我走得早，对吧？昨天走得早，然后今天出发的早，对吧？今天是 next morning 出发的早，悄悄的溜走，又非常的狡猾，对吧？为什么？是因为我不想让 cousins 知道，然后事后的话，我还非常坦诚的来去说了 conviction， 对吧？我这个来去坦白了一下，说如果他们看到我离开的话，那我的 cousins 肯定能够推测出来 conjecture， 对吧？推测我想干嘛。那我想干嘛，这个 his design 发现了吧，又是 proposal， 对不对？看到，我们整个这一段当中就没有出现
求婚这个词，但是通篇都在讲求婚，对吧？我们等会来去数一数有几个求婚的地方啊。然后接下来 and he was not willing to have the attempt known， 这个 attempt 也是求婚了，对不对？看 the attempt， 他不想让他的 cousin 知道他求婚这码事儿，然后最好是要等成功了然后再让其他人知道。那为什么他这次这么谨慎啊？之前是一个忙不迭的向 Elizabeth 求婚，而且觉得是把稳了，对吧？然后最后遭到了拒绝之后呢，还不敢相信这个事实，对不对？那这一次为什么这么谨慎呢？我们来看看啊，看他自己怎么解释的啊。 For though feeling almost secure and with reason, for Charlotte had been tolerably encouraging， 这时候又来去嘲讽了一下这个 Charlotte。He was comparatively diffident since the adventure of Wednesday. 好，我们来看、啊、这一段品一品啊。他是怎么解释呢？他说，虽然我也觉得这把稳了，对不对？这我们可以想象一下，这个 Collins 是这么说的、啊。Collins 说，虽然我也觉得这把稳了，但是呢，我为什么觉得这把稳了，对吧？我是有理由的，因为你看这个 Lucas。你看看这个 Charlotte Lucas， 他几乎就是一个半推半就的一个状态，就是他每向我抛过来一个眼神，他都在鼓励我向他求婚的一个状态，对吧？就这个老姑娘已经是一个非常迫切的一个状态了，对吧？恨嫁，对吧？这种样子啊。好，接下来，那但是我呢，还是会相对有点不太自信，为什么呢？因为我周三刚刚冒过险，我周三冒的什么险呀？就是我求婚。看到了吗？我周三刚刚冒过险，就是求婚，又是一个求婚的词。只是说这次求婚是向谁求婚啊？向 Elizabeth， 对吧？当时那次周三的求婚是向 Elizabeth。好，那我们再来品一品啊，这是简奥斯汀他的一个措辞的精到的地方了，真的非常帅气。你看他说 The adventure of 孤零零的一个 Wednesday 放在这里了，对不对？那如果是上个星期的周三的话，我们会说 last Wednesday， 对，或者再上个星期的话，我们可能就会说几号，我们就不会说星期几了，明白了吧？好，所以这里他给我们强调的是什么？强调的是周三，哎，你看哦，周三求婚，那现在离周三有几天啊？也就是个两天的时间吧，现在也就是周五或周六，哎，因为如果是周日的话，英文当中周日就已经是下个星期了，所以他离上次求婚离了多久啊？也就是个两三天。人家说爱你不是两三天，对不对？那个歌词里面这边就是我爱你只有两三天，两三天你拒绝我 OK， 那我就换个人，对吧？你看他们结婚是基于爱情吗？毛不是的，而是基于世俗和基于自己的财产，发现了吧？好，这是你看这个词真的是画龙点睛的一笔，这个 The Adventure of Wednesday， 你看这个词放在这里真的非常漂亮啊。 OK， 好，接下来我们继续啊，这个简奥斯汀又开始来去开涮了，对吧？他这个文笔真的是非常的帅气，对吧？这种调侃，这种嘲讽的感觉能体会出来了吧？然后接下来 ，his reception， 继续开涮啊。His reception, however, was of the most flattering kind。刚才是提到说他有点不自信，对不对？好，但是你看这里有一个转折了啊。但是啊，你看，你别看他不自信，但他受到了一个接待，可是最棒的一个接待了，对不对？ Flatter 就是一个拍马屁、阿谀奉承这样的一个状态，对不对？也就是说，大家都是夸夸他的样子，对吧？怎么夸的？谁夸他了？ Miss Lucas 夸他了。你看，这时候 Miss Lucas 只要出现 Miss， 就是再给我们，这时候简奥斯汀就是在给我们展现这个 Lucas 恨嫁的地方， Charlotte 恨嫁的地方，明白了吗？所以只要出现 Miss， 你就知道他的行为举止一定不对劲，一定是非常恨嫁的一个非常变态的一个状态。那我们来看这个变态是怎么变态的啊。好， Miss Lucas perceived him from an upper window。一大早的，你看 Miss Lucas 她的位置是在哪啊？她老早就已经埋伏在家里面的一个高高的窗子的旁边，开始在那里看了，对吧？她觉得，哎，这个 Collins 怎么还不来，还不来，还不来，耶，来了，对吧？这种样子，你看 ，As he walked towards
the house. 哦，来喽，太好了，对吧 ？And instantly， 你可以想象他忙不迭的那个状态。And instantly set out to meet him accidentally in the land. 哦，前后矛盾的词，你看。我立马就下去了，但是呢，我跟你见面的时候又是一个偶然偶遇的一个状态。你可以想象，他突突突已经梳妆打扮好了，对吧？老早就已经在那儿等着了。这个 Collins 怎么还不来，对吧？一看，耶，来了！远处 Collins 的这个身影已经到了，对不对？好，那我就立马下楼，对吧？然后下楼之后往这个 Collins 的方向去走，然后哎，低头走在路上，对吧？欣赏这朵小花，那根小草，对吧？然后一抬头一看，哎呀！Collins， 你怎么这么早也走在这条小路上呀？哎呀，真巧呀！到底什么情况，对吧？就是这种状态能体现出来了吧？这个是不是把这个 Miss 的形象已经完全的勾勒出来了，对不对？帅不帅？就是这个样子，对吧？简·奥斯汀的作品就是这么棒。来，继续往后啊。But little had she dared to hope that so much.Love and eloquence awaited her there. 但是她也没有想到，哎呀，竟然有这么多的甜言蜜语等着她呢。The love and eloquence, 对不对？哎，就是这种措辞华丽的这样的一番话，对吧？甜言蜜语等着她呢。接下来，那这个甜言蜜语什么样子啊？ In as short a time as Mr. Collins's long speeches would allow.Everything was settled between them to the satisfaction of both. 哦，有没有发现前后措辞的矛盾？一个短，一个长。简·奥斯汀想告诉你什么？想告诉你，哎呀，你看，前两章当中 ，Mr. Collins 说的那一堆求婚的话，他又说了一遍。那个。冗长的求婚的话，他说，哎呀，我这个要结婚有三点理由，第一第二第三，然后叽里呱啦说完，对吧？好，然后天哪，对吧？然后但是这一次他说，哎，他的 speeches 非常的长，但是他说的时间很短，我们可以品一品这个短是为了什么。那小说、电影还有广播剧分别对这个短有不同的解读啊，我们有第一个方法，第一个解读的方法呢，就是 Mr. Collins 背得非常的快啊，这把真的非常熟练了，对吧？在家里面已经练得很熟了，对吧？然后这一次之前又试过一次的，对吧？这一次我就快点来去说就可以了，对不对？而且这个电影里面呢，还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调侃，就是他说让这个 Mr. Collins 因为背得太顺了，所以一开始还说错了名字，他说这个。就是当我第一眼看到你的时候，Miss Bennett, oh no, Lucas, no, I mean Miss Lucas, 他还有这样的一个纠正，对吧？你看这个，这是第一个解读，就让他背得特别快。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这个解读是什么样的呢？就是让他只说了这个两三句之后呢，这个恨嫁的 Lucas, Miss Lucas 直接打断了说 yes,Yes, I will. 就直接说我同意了，对。然后那这时候 Collins 也非常的惊讶啊，什么？你真的同意吗？哦，太棒了，对吧？然后这事儿就搞定了，对吧？就不需要再去说下去了。看到了，这是两种解读的方式，对，这也是很搞笑的一点啊。然后中间还穿插了一个搞笑的一个小小的一个点，对吧？就是这一点的话，真的是。电影方面的一个非常有趣的这种解读方式，就是让 Mr. Collins 直接说错话的情况，对吧？这点很棒啊。好，然后接下来 In as short a time as Mr. Collins's long speeches would allow, everything was settled between them to the satisfaction of both. 大家都非常的满意，怎么个满意法呢？你看啊， And as they entered the house,He earnestly entreated her to name the day that was to make him the happiest of men. 啊，这里是在干什么？当他们回到房子里面，也就是说进到房子里面，进到那个Lucas Lodge 的时候呢，他非常真诚的 ，Mr. Collins 非常真诚的，向这个 Miss Lucas 来去请求，定一下这个结婚的日子，看到了吧？The day, name the day, name the day, 来去定下来这一天。That was to make him the happiest of men. Make him the happiest of men 就是结婚，
那一天结婚，他成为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你看，都是套话，发现了吧？全都是套话，就是当时的那些套话，都不是真心的，对吧？就是这种感觉啊。然后接下来继续。And though such a solicitation must be waived for the present, 当然了，我们不能这么仓促，对吧？这样的一个恳求的话，现在不能立即决定的，对吧？ The lady, Miss Lucas, 对吧？作为这个一个淑女，作为一个淑女来讲，不能现在就决定，对吧？我还是要矜持一点的，明白？所以这里面就是说 ，The lady felt no inclination to trifle with his happiness.不想来去打扰他现在此刻的这种幸福，对吧 ？OK， 那后面的话呢，这就是简·奥斯汀对他的一个评价，对 Mr. Collins 的评价，并且也告诉我们 ，Lucas 不蠢的呀 ，Lucas 不笨的，他知道他现在面前的这个男人是个大笨蛋，对不对？是一个 stupidity。天生就是个笨蛋。你看这里面说 The stupidity with which he was favored by nature， 对吧？天生就是个笨蛋啊。Must guard his courtship from any charm that could make a woman wish for its continuance。 你看这里，我们也品一品，对吧？就是防止他的求爱，对吧？求爱求偶，对吧？然后 from， 你看防止 protect from guard from 都是可以的，对不对？也就是说他的求爱不会有任何的 charm， 不会让任何女人想要让他的求爱继续，对吧？也就是说你不要再说了，你能不能闭嘴，真的烦死了。所以你看前面，我们现在再回到前面这句话，再回到前面这句话，对吧？也就是 Lucas 为什么不想再跟他深聊下去了，因为他也烦呀，对吧？真的讨厌死了，不要再去聊婚姻的细节了，结婚的细节了，对不对？我也不想来去扫你的兴，对吧？trifle with his happiness， 我不想扫兴了，因为我主要是不想听你再说下去了，因为你的各种各样的求爱的这些话真的是没有任何的 charm， 我一点都不想往下听。但是 Lucas 还是想要跟他结婚的，为什么？因为毕竟自己能嫁出去就不错了，27岁了呀，对吧？对于当时的女性，16岁就能结婚的女性来讲的话，27岁已经很老了，明白了吧？就是这种样子。然后她又是一个非常传统的女性嘛，对吧？所以她说，哎，这把终于可以嫁出去了，但是这个人不要跟我说话，真的烦死了，这个人很讨厌，对吧？我知道他特别蠢，那我为什么还要跟他在一起啊？你看简奥斯汀告诉我们理由了啊。为什么我为什么要跟这么蠢的人在一起呢？ Who accepted him solely from the pure and disinterested desire of an... 最终答案揭露了，对吧？你看事实揭露出来了，我就是看上你的房子，看到了吧？就是前面简奥斯汀做了很多的铺垫，你看啊，而 Miss Lucas 她看上了 Mr. Collins 纯粹的完完全全的是因为 Mr. Collins 的，我们会觉得是人品，是长相，是他的这个忠诚，是他的这个叫什么，非常的敦厚老实吗？不是的，是因为他的房子，因为他的房子，看到了吗？把这个 establishment 前面延长了那么久，这么长的一个 suspension， 对吧？就是为了给你最终的一锤定音。你看，我别的没看上，我就看上了这个房子。然后接下来又捅了一刀子，继续再杀一刀，对吧？说我现在关心的就是这个房子什么时候能到手。 Cared now how soon that establishment were gained。 哇，你看，哎，真的是这个房产面前无好友啊。你看这个房子什么时候到手啊？ Mr. Bennett 死，哎， Mr. Bennett 死的时候房子就到手了，对不对？他就可以继承到这个房子了。而 Mr. Bennett 是谁呀？是自己好朋友的爸爸呀，对不对？你看这个真的不关心的，对不对？我关心的真的就是房子，我心里面别无他念，对吧？我就喜欢房子，就这种感觉，是吧？真的非常帅气啊。简奥斯汀的这个措辞大家现在应该已经能够体会出来了，对不对？好，那我们继续往后看后面的 William and Lady Lucas Sir William。 好，这里面的话呢是大家一定要注意到的一个细节，就是 Lucas 一家，也就是 Charlotte Lucas 他们一家人其实是一个贵族。
明白，在当地还是一个小有名望的，他们是相当于是一个 country squire 这样的一个状态，就是一个乡绅，然后他们是一个贵族。然后接下来呢，那这个贵族的话呢，他们家里面算是一个比较有头有脸讲脸面的嘛，对不对？那自己家里面有一个27岁没有出嫁的女儿，总归是一件很尴尬的事情，对不对？那现在呢，这个女儿终于有人求婚了，终于有人求婚了，对吧？因为关键就是他家女儿不好看，明白吧？好，当然这也是这个Mary Wollstonecraft 抨击的一个地方了，对吧？就是一讲到女性一定要去讲她的外貌，真的烦死了，对吧？你讲她的外貌你就不能讲讲别的吧，你讲讲她的智慧不行吗，对不对？这就是我们真的要去开辟一个 Mary Wollstonecraft 的这个小专题，对吧？回头啊，回头来去给大家来去开辟一个小专题，看她是怎么抨击的。那So William and Lady Lucas were speedily applied toFor their consent, 马上就同意了，对吧？哎，太好了，我们他女儿终于能嫁出去了，对吧 ？And it was bestowed with the most joyful alacrity, 特别开心，对吧 ？Alacrity, 非常的开心，欣喜若狂的感觉，对吧？哇，太棒了，对吧？这个老姑娘终于嫁出去了。Mr. Collins's present circumstances made it a most eligible match for their daughter.To whom they could give little fortune, and his prospects of future wealth were exceedingly fair. 好，有没有看到这时候已经开始来去称斤两的感觉了吧？有没有感觉出来这个地方有点像这个婚介的那个广告了，对吧？就是我们家有个女儿，对吧？第一呢，我们家条件还挺好的，对吧？虽然我们家钱不多，但我们家有地位。然后我们家这个女儿呢，27岁了，对吧？所以呢，她来去找这个，你看这边的条件，对吧？就是Charlotte 的条件是27，然后呢，家里面是个贵族，有地位，对吧？然后女一活一，对吧？这种状态。然后而这个 Mr. Collins 的话呢，年龄对于男性来讲年龄不重要，对吧？然后对于男性来讲的话收入是重要的。好，他现在的话呢有一笔小钱，对不对？现在是小钱，但是未来的话呢就是未来后面，对吧？他有一个 prospect 这样的一个概念，对不对？就是 future wealth， 他未来是有一个大的房产可以去继承的。 OK， 那就能够配上我们家女儿了，对吧？未来的，首先这个钱，未来的房产，是能够配上我们家的这个 sir 的这个地位的，对吧？也就是说这个贵族的地位的。那这个未来两个字呢，又正好跟我们家这个女儿27岁的这样的一个年龄又是很般配，对吧？就是我们女儿老，那你现在也没有拿到钱呀，对不对？就是这种称猪肉的感觉，对吧？就是女儿上秤， Collins 上秤，对吧？这种大家请上秤，对吧？这种样子请亮灯，看到了吧？就是这种感觉啊。好， Lady Lucas， 那作为这个Charlotte 的妈妈，对吧？就是我们讲这个有其女必有其母嘛，对吧？妈妈真的也关注的事情是一样的，对吧？开始去算了，你看他原来也在算，现在的话算起来更开心了，对吧？来去算什么呢？ How many years longer Mr. Bennet was likely to live? 哇，真的是脊背发凉的感觉，对不对？你想想，哎，你的邻居他每天想的事情是什么，或者说他现在特别感兴趣的事情是什么，是你能活几年。这个好可怕，对不对？大家可以体会一下，对吧？然后而这个 Sir William gave it as his decided opinion. Sir William 他内心盘算的是什么呢？ That whenever Mr. Collins should be in possession of the Longbourn estate, 拿到了这套房子， it would be highly expedient that both he and his wife should make their appearance at St. James's. 哦，这时候他心里面盘算的是什么？拿到房子之后他们要到这个 St. James's 这个地方来去露个面。那我们说这个地方是哪里啊？ St. James's 这个地方就是英国国王的宫殿呀，明白吗？所以他就说，你看我们作为这个贵族是不是要去觐见一下啦，对吧？觐见一下圣上了，对吧？这种样子。哎，总之全家人都非常的开心。
看到大家都非常开心，然后接下来说完了爸爸说完了妈妈之后呢，开始去说他们妹妹了，对不对？你像他们家里面的话呢， Lucas 作为这个姐姐，对于后面的这个妹妹来讲就会比较尴尬。为什么？因为主要他们家里面呢是个贵族，所以呢贵族的话很多地方这个规矩就会比较多，明白了吧？所以的话他们就不可能像这个 Elizabeth 他们家那样，Bennett 他们家那样，就是五个姐妹同时出闺，就是相当于说就是我们有这样的一个词叫 debut， 这样的一个词，对吧？ debut 就是一个在社交场合来去亮相，也就是说告诉大家说我们家有个女儿已经可以出嫁了，对吧？就是你如果想求婚就过来求婚吧，对吧？这种样子。然后但是呢这个 Lucas 他们家不一样啊， Lucas 他们家因为是个贵族的话呢，所以呢就必须得是大女儿出嫁了之后，老大出嫁了之后呢，然后后面的这个女儿后面的小女儿才能够出嫁，明白？才能够出闺，知道吧？是这个样子的。但是呢你这个老大27岁这个一直没有嫁出去呢，后面的这些女孩子啊真的急死了，是吧？就是天哪，这个老姑娘还嫁不出去，那我们就没法出闺，所以 coming out 出闺。我终于能够早个一两年出闺了，天哪，我也能嫁出去了，对吧？然后那Lucas 的弟弟心里面是怎么想的呢？And the boys were relieved， 长舒一口气， from their apprehension， apprehension 表示担心，对吧？ Of Charlotte's dying an old maid， 会以一个老处女的身份死掉，对吧？为什么？因为她如果再嫁不出去的话，对于 Charlotte 来讲最好的一个出路可能就是一个 governess， 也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就是家庭女教师，或者是一个就是我们所谓的一个女管家，但一般都是家庭女教师这样的一个概念了，明白了？就成为一个 governess 来去活着了，对吧？就只能是做这样的一个工作了啊，地位是不可能高了。然后接下来后面 Charlotte herself 哇开心的不得了，对吧？ tolerably composed 什么意思啊？他不是 tolerably amused， 不是说马马虎虎觉得挺开心，而是马马虎虎可以勉强把自己故作镇定，把自己拼起来。你看 compose 这个词，对吧？也就是他马马虎虎可以勉强故作镇定。天哪，对吧？这说明他已经心里面已经嗨得不行了，对吧？就是哦，嫁出去了，耶，嫁出去了，好开心，对吧？这种感觉的，不能笑，不能笑，忍住了，这把不能笑啊，不行不行，憋住了，对吧？稳住。She has gained her point. Yeah, 终于这个达成所愿了， and had time to consider it. Her reflections were in general satisfaction. 开心，对吧？她可以来去理理头绪了，对吧？真开心。Mr. Collins, to be sure, was neither sensible nor agreeable. 理理头绪，这是他内心独白了，对吧？这是 Lucas 的内心独白， Charlotte Lucas 的内心独白，对吧？Collins 这个人呢，他既不理智，然后又不让人感觉到开心，对吧？他不是一个让人感觉到 agreeable 的一个人，对吧？宜人，对吧？这种状态，对吧？不开心。那他的这个 society 呢， was excellent， 他的这个整个的周围的这个环境也不行，对吧？整个的一个所处的环境又是一个乡巴佬乡下人，他这个乡巴佬乡下人体现在什么地方呀？就是当他来到他的这个 Bennett 一家的时候，你知道他问了一个什么问题吗？就是他来到 Bennett 一家，他当时问的问题是说的是这个 haddock， 就是一种鱼，我不知道怎么拼啊，这可能是这样的吧， haddock 这样的一种鱼。他当时是想去夸一夸 Bennett 一家，这个想去示好，对吧？但是呢这个人又不知道怎么样来去示好，所以呢他问了这么一个问题，他问这个 Mrs. Bennett， 他说我能不能来去问一下这个 haddock， 这个鱼特别好吃，我能问问是出自哪个 cousin 之手吗？对吧？也就是说是哪个妹妹做的呀？你可以想象一下，对吧？就是哎呀你看这个鱼那么好吃，是哪个妹妹做的？然后这个时候 Mrs. Bennett 就感觉到受到了一个极大的侮辱，明白吗？ Mrs. Bennett 她说什么？她说我们还是请得起一个厨子的，明白吗？就是虽然我们家可能不是非常有钱，但是厨子，也就是说我们家还是有这个专门的佣人和厨师的，知道吗？所以不需要我们家女儿来去动手的。你可以想象，那 Mr. Collins
他周围所处的一个社会是多么的，为什么这里面用 irksome 让人厌烦厌倦，对吧？就是他就处在一个乡巴佬的一个世界嘛，他的那个 parish 的话就很穷的一个地方，对吧？哎，他的那个教区的话不富，对吧？所以的话你想这个 Charlotte 真的是啊，后来 Charlotte 嫁到他家里面去之后呢，第一自己要喂鸡，第二自己要种地，然后有个菜园子，明白吗？然后还要自己还要做饭，对吧？这是然后接下来他家里面请人吃饭的时候，请这个Darcy 吃饭的时候，他说你看我这个 muffin 是我老婆 baked in your honor， 以你的名义来去做的这个 muffin， 你可以想象他们家里面是土到一个什么样的地步，对吧？就是平时这个 muffin 都不经常吃，对吧？专门来了贵客才吃 muffin， 对吧？而且还说这是我老婆专门因为你来了才做的，这种样子啊。然后所以你看 his society was irksome and his attachment to her must be imaginary， 对吧？就是他对他的喜爱 Mr. Collins， 你看这是 Charlotte 自己心里面非常清楚的，对吧？哎，这种喜爱的话肯定也是他自己想象出来的，不是什么真情实意的一个东西，因为他根本不懂，他不懂什么是爱，对吧？ But still he would be her husband， 那又有什么关系呢，对吧？我才不在乎这些呢，对不对？因为我只要结婚就可以了，对吧？那我就可以过上幸福的生活了，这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幸福的生活， without thinking highlyeither of man or of matrimony， 我既不去想这个婚姻生活，我也不去想这个男人，对吧？就是他们都无所谓，我只要有这个，我只要结婚了就行了，对吧？ Marriage， 这个就不一样了，对吧？ Marriage had always been her object， 婚姻才是我追求的，婚姻生活不重要，嫁给哪个男人也不重要，只要结婚就行了。那你看这是Miss Lucas 已经变成这种状态了，对吧？ It was the only honorable provision for well-educated young women of small fortune. 这是一个受过良好教育的年轻女性，同时又没有钱的。你看啊，这里啊，这个年轻的女性很尴尬，对吧？她没什么钱，这是她能够追求的最好的生活了，这是她未来能够想象到的最好的生活了。 And however uncertain of giving happiness， 不管能不能有幸福， must be their pleasantest preservative from want， 这绝对是他们最好的一个能够获得的东西了。为什么？因为不然的话就是只有 want。Want 是什么？就是没有东西。哎 ，want 在这里表示名词，表示 lack， 表示 lack of something 这样一个概念，它就是没有东西的情况，对吧？好，然后接下来也就是一无所有，总比一无所有好啊，对不对？好 ，this preservative she had now obtained， 相当于这样的一个救命稻草，她现在终于是获得了，对不对 ？And at the age of 27， 对，而且是在27岁的高龄获得的，对吧？就是27岁的高龄获得了，对吧？这种样子啊，也开心，对不对？哎，就是这种感觉啊。Without having ever been handsome， 长得也不好看，对不对？然后就是这是他唯一体面的一个出路呀，对不对？好，然后你起码是有这样的一个我可以有 preserve 的一个东西了呀，对吧？而且我长得不好看，我又是27岁了，对不对？那这是我可以来去把它存下来，来去作为我的一个未来的依靠的一个东西了。我现在感觉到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幸运， good luck of it， 感觉出来了吧？这个就是 Elizabeth 的对立面，也是 Elizabeth 所处的环境当中的其他的女性，其他的女性的婚姻观。简奥斯汀用 Lucas 的视角给我们非常生动形象的来去呈现出来了，哎，真的是非常的精彩，大家可以回头再去好好的再去读一下，读一遍啊。